看看新闻网。周董宣布过要结婚了，虽然说这个昆凌这边说男朋友还没有求过婚，但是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都觉得周董结婚的新娘子应该就是他现任的女朋友昆凌了。没错，那两个人的恋情呢也是非常的甜蜜。忙碌的周杰伦呢，七夕依旧是抽出时间来陪女朋友，但是啊，这个约会的时候表现好像有点不尽如人意啊。近日有台湾地区媒体报道，七夕情人节当天，周董携小女友昆凌现身闹市区街头，两人衣着休闲，一副老夫老妻的样子。也许是相处时间太久了，约会都没了新鲜感，旁边美人作伴，周董却是只顾着低头玩手机，不知道天王在忙什么呢？